微告微告，今天任务是威尼斯。你能想象一座城市是由118个小岛、177条水道和401座桥梁组成的吗？就让我们一起来探索这奇幻的水上城市吧！当天早上，从米兰搭火车到威尼斯。呜呼！我来到水都威尼斯了，这里被杂志评选为旅人必来的旅游胜地。然后我这次会在威尼斯待3个晚上，我们现在就先去背包客栈放东西吧 ，Let's go！但首先要解决一个问题，第一次来到水上之都，没有陆地的交通，要怎么行动呢？有没有看到这边交通乱七八糟？所以来到这边，我们要先解决交通问题。这边的交通呢，全部都是水上交通，车子完全不能进来，不然就是走路而已。然后我刚刚来 Information Center 买了一张票，它是 Venice Rolling Card， 提供6到29岁的人购买这张卡6块钱，然后有一些博物馆都可以免费参观。然后买这张卡之外呢，它还会附一张 3-day pass， 水上交通72小时内全部都可以搭乘。然后这2个卡买下来总共33欧，所以我们就可以去搭船喽。Information Center 就在港口旁边。再来的挑战就是要走对水上巴士的站牌。买到票券了，我现在要搭车去背包客栈。然后我刚刚问 Information Center 的人，他说其实这边 Google Map 不准，他跟我讲要怎么搭去。来到站牌，记得确认站牌数字和行驶方向。B 卡之后就能登船。哦，要上水上巴士了。到一个停靠站要载人，水上巴士站就是长这样。抵达，出站。抵达这边超热闹的。然后我在威尼斯会住3个晚上嘛，我第1个晚上会住在本岛，然后后面2个晚上会住在陆地上。那是因为我订不到3个晚上在陆地上有个比较便宜的青旅，我今天凌晨才订。好，先走去背包客栈吧。今天住的地方，今天的房间 check in 完了，然后现在5点多，趁还有太阳的时候，赶快去逛市区，因为明后天可能天气都不太好。今天星期6，超热闹的，全部都是人。来觅食喽！在 Google 找了一间有名的意大利面，马上就排队了。我今天算是第1餐吧，我早上只吃一个面包，然后我买了超便宜的意大利面，它才7.5块钱。我现在走来圣马可广场这边吃意大利面，然后我觉得这个面呢 ，CP 值是很便宜啦，但是吃起来我真的觉得没有很好吃，它面有点硬。我把那个面丢掉了，那家店真的是走过路过也可以错过。好啦，那我现在在圣马可广场这边，很多景点都集中在这里。然后我后面这个是圣马可大教堂，相传在9世纪的时候有2个威尼斯商人想要把圣马可的遗骨从埃及运回来这边，然后就盖了教堂纪念它。但是听说好像在10世纪的时候烧毁，然后现在重建。那因为那时候这边威尼斯很常跟东方贸易往来，所以受到拜占庭的影响，它的建筑你可以看到有圆形拱顶，然后还有金色的壁画。就在圣马可大教堂旁边是圣马可时钟塔，它超酷的，它又称为摩尔人之钟。你看它的时钟的外圈是24小时制的罗马数字，然后内圈是代表月份的12星座。然后你们注意看最上面有2个摩尔人，在整点的时候会报时敲钟。在这个圣马可广场最高高耸立的就是圣马可钟楼，它高98.6公尺。然后如果你们想要看整个威尼斯的西湖的话，你们可以买票，然后坐电梯上去。一样，如果不想买票，空拍机带你上去看。
广场上有很多餐厅啊，然后有帮忙拍照的啊。我觉得走在这个广场上还蛮舒服的，因为现在天气还不错，所以可以来这边休闲享受一下。如果你们要上去钟楼的话，记得早点来排队。现在这边是排队人潮。从广场的方向，我们要往海边走的时候，会看到面前有2个花岗岩的圆柱，上面呢其实是威尼斯的守护神，一个是圣马可斯，然后另外一边是圣托达洛。然后相传有人说，以前啊，这2根柱子中间是处决犯人的地方，相信迷信的人就会说，不要从2根柱子里面走过去。出来这边就是刚刚下船的地方了。然后面对西湖的这个呢，就是总督府道奇宫，历代总督的市政厅跟住所都在这边。然后现在呢，已经改建为博物馆了。如果我们最后一天有空的话，可以进去参观看看，听说还不错。在总督府旁边这栋白色建筑呢，那就是监狱。然后以前的犯人啊，从总督府的法院要走来监狱的时候，会经过这座桥。然后这是他们看见最后阳光的机会了，所以犯人走过去就会不免叹息几声。对，这座桥就叫做叹息桥。这写生也太厉害了吧！再来，我要去另外一座桥，叫做学院桥。然后现在走在路上，我发现我又走到一条精品街了，全部都是名牌。出来到一个广场，只能照着 Google Map 继续走。我爬文的时候看到有人说，来威尼斯一定会迷路。哇，到了，这座桥。我在学院桥上啦，然后学院桥呢是唯一一座横跨大运河的木质拱桥，超酷的。然后清晨或傍晚的时候非常适合来这边看安娜圣母教堂的背影，很多人在这边拍照了。除了那一面看教堂啊，这面看夕阳也超美的，我觉得可以直接在这边享受整个傍晚。这边的交通方式太神奇了，我只是要过个河去超市买东西，然后我就要上船。为了来买水，我现在要坐船回去背包客栈了。要去哪边的船要自己看清楚。现在这边是夜晚的学院桥。晚上的威尼斯超美的，而且我们买3日票的话，水上巴士都可以任意搭，就晚上搭又是不同的感觉。这是钟楼晚上的样子，这边是圣马可广场的入口。我们今天下午都在这边晃。晚上的威尼斯实在是太美了，超享受的，而且我好开心，我终于亲身来到威尼斯了。因为我对威尼斯的印象就是一部电影叫《色欲》，Angelina Jolie 跟 Johnny Depp 演的，然后它整个场景都是在威尼斯拍，然后那时候看了就觉得超酷。然后再加上我环欧的前几个景点，去布鲁日跟科尔玛，他们都号称为小威尼斯，然后我终于来到威尼斯了。这样晚上坐在西湖旁边，感觉也好棒哦。我觉得现在走在这边呢，有点像上海外滩的感觉。就是上海外滩黄浦江那边，晚上啊有小摊贩，有卖调酒、吃的都有。其实整个威尼斯比我想象的还要大很多，就是一直穿梭在巷子里面，然后过运河、过桥，反正你们一定要自己来体验，真的超棒。好啊，然后我明天呢要去跳岛，那就明天见喽。早安，现在早上8点，我要先把我的行李拿去新的背包客栈放。早上的威尼斯也好美哦。接下来2天住的青旅。啊，放完行李，我现在回到本岛的火车站了。然后我现在要先去玻璃岛，然后玻璃岛的话在 Deck T。Oh my god！ 我要改变计划，刚在 Lucia 那边的码头要去玻璃岛，人排太长了。要去彩虹岛的话，要先经过玻璃岛。我现在要改先去彩虹岛。我走到这个地方，这边可以直达到彩虹岛，但好像也是好多人哦。这一站呢就可以直达彩虹岛。上船喽，终于抵达布拉诺，其实蛮快的，差不多40分钟就到了。然后刚刚中间也有在玻璃岛停一下，赶快进来看看这个岛吧。
来到彩色岛啦！我刚讲错了，这边就叫彩色岛，不是彩虹岛。那为什么叫彩色岛呢？因为你看他们的房子全部都漆成五颜六色的，超可爱的。而且这边被评选为全球必访的小岛之一。我们来逛逛吧。这边一样有一条运河，然后运河的两边都有一些餐厅啊、小店，我们就随便走走逛逛吧。今天也没有什么特别的行程。布拉诺彩色岛其实又称为蕾丝岛，因为以前是以蕾丝工业为著名，然后现在呢，你走在沿路都会看到一些小摊贩，还有卖一些蕾丝的商品。这意大利面种类也太多了吧！往市集的底端走过去，会来到一个广场，然后后面就是圣马丁诺教堂。你们看它钟楼，感觉歪歪的，太酷了吧！你看，连雨伞、扇子都有蕾丝的相关制品。这边甚至还有蕾丝的博物馆，可以买票进去参观。哦，太酷了！就直接开船，然后进去里面。这个颜色的房子真的太可爱了。他们每2年会补漆一次颜色，然后你漆什么颜色呢，都还要经过这边社区同意才可以漆。从这边很明显看到那个钟楼是歪的。那你们知道为什么这些房子是五颜六色的吗？因为在以前其实这边主要都是以渔业为主嘛。然后如果渔夫要回家的时候，突然起了大雾，会看不到自己的房子，所以他们才想说要把每一栋房子漆成不同的颜色，回家的时候就可以很快认出自己的房子了。然后现在这些房子都在政府的保护下，所以如果你想换别的颜色的话，还要通过政府的申请才可以。他们在晾衣服，连晾衣服的社区都跟房子一样哎。你们看这些房子是不是超可爱？而且我觉得他们都有配色过，真的色彩学很厉害。我也不知道我走在哪里，反正就走在这边乱逛，然后看这些彩色房子。今天天气超好，我觉得真的蛮喜欢这边的感觉，很静，然后很清幽，不会像威尼斯那样那么吵。注意看他们的窗户，长得很奇特哦。好喜欢这里哦，很放松的感觉，我觉得蛮像在澎湖的离岛的样子。就是也没有特定的行程，你想干嘛就干嘛，然后好好的放松，享受这里的一切。在这边真的好舒服哦！今天天气很好，看着海，也算海嘛，看着西湖，好享受，可以在这边发呆一整天吧。现在走回大条的路上，超多人。他就直接这样从他家门口出来，然后开船出去。我在彩色岛上面闲晃了2个多小时了，我现在要前往穆拉诺，就是玻璃岛。再给你们看最后一眼，我觉得把所有东西漆成彩色，真的会有疗愈心情的作用哎。现在来等船，你看已经排这么长了，我排了50分钟，终于要上船了。假日真的人超多。登陆玻璃岛，你看他们要上船的人也是排超长。我来到一个岛。那为什么穆拉诺叫做玻璃岛呢？顾名思义，这边就是以玻璃闻名，就是制造玻璃的地方。沿途这些店家都是卖有关玻璃的产品，你可以走进去逛逛，很多好看的东西。这边还有一些博物馆是展示玻璃是如何制造的。我们先来逛逛这些玻璃店家。商店街短短一条，这边就是终点，往回走吧。这边的运河好大一条哦。上网看到一家玻璃的展示馆，然后是 free entry， 我们进去看看。好可惜，已经结束了，不然它会展示就是玻璃是如何制作的，然后就可以坐在那边看。其实玻璃的制作一开始不是在布拉诺这个岛上了，它是在威尼斯的本岛。但是13世纪那时候就是担心制造玻璃会造成火灾，然后把威尼斯的木质房子都烧掉，所以1291年的时候才把玻璃工厂全部都搬来这里布拉诺，然后才就此闻名世界。看到巷子里的冰淇淋店，来吃吃看。
来到意大利就是要疯狂吃 gelato， 我点了 mixed berry 跟 hazelnut 口味的。这是圣玛丽圣多纳托主教教堂，然后是以12世纪的拜占庭风格来建筑的，但是进去要钱，但是听说里面有很厉害的东西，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，可以花钱进去看看。好啦，逛完玻璃岛了，其实我对玻璃没什么兴趣，所以其实这边逛蛮快的。然后这边相对彩色岛啊，我觉得整个宁静很多，还有这边的建筑也很特别，应该是中世纪那时候的建筑。然后我觉得蛮适合你们想要在这边发呆放空，在这边会相对彩虹岛好很多，因为彩色岛那边实在是太多人了。好啦，那我现在要搭船回去背包客栈休息。回来威尼斯本岛了，我觉得我今天这样安排还不错哎，先去彩色岛，然后回来再去玻璃岛。但是你们记得一定要能早就早，因为真的实在是排太多人了。我来家炸物店，又是一家很便宜的 pasta 还有炸物店。这家这炸物的超大一份哎，这样才8欧而已。我点混合炸物的，它有鱿鱼，然后有虾子，还有鱼。然后我刚刚在一直顾着讲话都没有讲，我已经吃不下了，它真的很多很多。Hello. She's. My name is Laura. I'm David. Yeah, we met here, so I was talking. They're from Spain, and they live in Edinburgh right now. Yes, correct. 吃完炸物真的要回背包客栈了，然后吃这个东西也可以认识到西班牙的姐姐，她们人超好。好啦，那就明天见喽。到陆地上的背包客栈。早安，我现在来一家意大利的早餐店，我点了可颂，然后里面加开心果。他们的早餐特色就是可颂，然后里面会加不同的馅料。然后我点的是开心果，还不错吃。哦，对了，如果你要内用的话会比较贵，所以建议直接外带就好，省钱。今天呢天气很差，现在在下雨，然后其实我也觉得我蛮累了。今天是我环欧的第21天，所以今天的行程主要就是随便走走逛逛，然后去吃个美食，然后就好好享受。太酷了，就直接开船到家门口，然后停下来，来到午餐的地方。这是昨天那个西班牙姐姐推荐我的。进来这家餐厅里面了，然后我点了墨鱼面，然后这家看起来 CP 值超高哦，这样总共才18块，还有配一瓶啤酒跟咖啡，但是我不会喝啤酒跟咖啡，所以我就换饮料跟茶。来威尼斯最有名的就是要体验贡多拉，但是实在是太贵了，一个人35分钟哦要80欧，然后如果晚上的话要100欧。好，那如果你没有钱的话，可以选择平民版的 Traghetto， 它的话就是不到1分钟过河而已，然后2欧，是可以体验看看啦，不过要现金，然后我没有现金，就你们可以自己玩玩看，大概就是像这样过河。跟你们说，我现在在利都岛了。利都岛是位在威尼斯本岛右边的一个长条形小岛，然后距离本岛很近。我刚其实在威尼斯本岛那边乱走乱逛啊，然后走到一个水上巴士站，我想说，来坐巴士好了，因为好累哦，用巴士然后带我看风景，这样蛮爽的。然后那辆巴士啊，最后一站就是到利都岛，所以这是我第3个离岛。那我们来走走逛逛吧。后面有没有看那个钟楼？就是圣马可广场的地方。然后这个岛上是有汽车的耶。我现在走来最东边是一个海边，哇塞，根本是度假的地方吧？但现在应该还不是季节。你们看，我走到利都岛的东边是海边，然后这个海呢是亚得里亚海，因为利都岛就是隔着威尼斯西湖跟亚得里亚海的一个岛，好棒哦！但是如果是夏天的话，应该很多人在这边，然后就直接跳下去海里面游泳。但是现在是4月中，海有点冷，那边有好多人，不知道走不走得过去。我们试试看，我不想脱鞋子，超开心的。我今天本来已经很累了，想说威尼斯本岛随便走一走就要回去休息了，然后没想到让我来到这个地方，我走过来了。这边啊，其实叫做 Spiaggia Blue Moon 海滩，然后是当地的网红海滩。不过现在还不是季节。我走来尽头了，亚得里亚海，给你们看一下。只不过后面有点乌云啦，这边比较漂亮。好，坐在这边休息一下，看海。
太舒服了。我刚就坐在这边，听着海声，然后写明信片，吃面包，晒太阳，好享受。从海滩再继续往南走，就会来到威尼斯电影宫。这边呢就是举办威尼斯电影节的主要场所，是每年大概8、9月那时候举办，所以那时候这边都会非常热闹。旁边有很多豪华的饭店，这边非常 chill， 在海边踢足球。丽都岛真的好 chill哦，难怪是大家的度假胜地。虽然我只来这个岛一下下而已，但是我觉得整个岛给人的感觉就是很慢步调、很放松，有点与世无争的感觉。你可以听着海浪拍打的声音啊，然后有鸟叫声啊，反正就是活在当下就对了。吉安码头旁边的最后一个景点奉献神庙，它现在是军事纪念博物馆，然后安葬了2战的时候为国捐躯的战士们。要坐船回去喽。现在来一家沉船书店。这边就是沉船书店或称淹水的书店，因为其实威尼斯每年不管是雨季或者潮汐的时候，连道路都很常淹水，所以老板才想出奇招，把书全部都放在浴缸还有船上面，这样水来的时候就不会被淹没了。里亚尔托桥，这是唯一一座横跨大运河10兆建筑的桥，而且最古老的一座，它已经有400多年的历史了。它也算是文艺复兴时期的代表作，又称白色巨像。然后如果你走上桥的话，会发现它有前中后，然后你前后的话都可以看风景。那中间的话就是两边都有商家，但是现在太晚了，所以商家都关门了。没关系，我们还是可以上去看看。好啦，我差不多要结束这次威尼斯的行程了。因为我好爱威尼斯哦，这种水上城市啊，你们一定要亲身经历才能体会这种感觉，因为真的很难想象，在电影里面看到的啊，跟我现实看到的真的很不一样。我就很喜欢在本岛里面走一走，然后走到巷子里面，然后巷子里面旁边就是河，然后走过河又要过桥，完了是真的超酷的。然后我蛮喜欢威尼斯的早上跟晚上，尤其是晚上的景真的超美，你们一定要待到晚上。但是唯一的缺点就是人太多了。好了，那差不多这样，等你们自己来看。然后我明天要去斯洛维尼亚了，就这样 ，This is Alive， 拜拜。好啦，威尼斯再见了。今天4月25号，刚好遇到斯洛维尼亚的农民工会改革抗议游行，抵达 Lake Bled 了，布莱德湖。这湖水其实超干净，很清澈哎，感觉夏天就是可以玩很多水上活动。注意，在威尼斯桥上会有这种游戏，听说是骗钱手法，要小心。